一个一端固定，而且弹力常数为 K 的弹滑放在水平的桌上。好，当然这里要跟你讲的是光滑的了哈。那么一端绑质量为 M， 物体由压缩量为 S 的地方释放，也就这个被压缩的一段 S 由放掉，因为这个跟这连在一起，那它这个物体跟这个弹簧就会来回在这边怎么样，是不是荡来荡去？了解意思哈。他现在问你这个物体的最大动能为多少，最大动能为多少，人家问你最大动能，先不要管最大，你就想人家问你动能，你怎么办？基本意义，基本定义，就二分之一的什么 MV 平方。那当然最大动能就是最大速度的地方嘛。那我问你，在这里做简洁动，最大速度就在哪里？是不是平衡点？而且这个最大速度是多少？前面学过的哦，简洁动最大的说速度的时候，这个速度会等 V 等于 R Omega， 可不可以算出来？可以。 R 就是这个 S0， 是不是被压缩的这个量，对不对？那 Omega 是什么？你就用 T 等于2派跟到 K 分之那个 T 算出来去带，可不可以算得出来？可以。有没有懂到这一次？可不可以这样算出来？可以哦，哈，只是你要背很多前面的运动公式就是了。但是有一个简单的，我们这个章节主要是教你从什么功能定律，从力学的守恒，懂不懂意思？好，所以那一部分刚刚你那个做法不是我们讲的这一次讲的重点。那我们怎么讲？我们在这里平衡点它压缩 S 以后放掉，在这里来回震荡，对不对？那他问你最大动能，我怎么看？我整体一起看的时候，你会遵守什么？没有外力做功嘛，是不是？那内力是弹力，保守内力，会遵守力学能守恒这个公式。什么公式？记得这个，任何一点的动能加位弹性位能会等平衡点的，这时候最大动能，是不是？没有位能，没有弹性位能，因为平衡点伸长量是零嘛，是不是？会等于什么？到了端点的时候，动能反而是零，但是弹力位能会多少？是不是二分之一的 K 正负？这时候位移 S 是刚好就等于正负。好，等于定值，就是我们力学能守恒，这是前面教你的一个重要的观念。好，他问你最大动能这个，那你从这就等于类似于我们讲的功能定理一样哈。这功能定理只是遵守的各些条件都外力都也不做功，然后保守内力，所以就会力学能守恒。好，所以怎么样？你的最大动能就会等什么？你在平衡点是最大动能，会等我用算端点的，是不是会等于端点的？端点多少？是不是二分之一什么 K 什么？是不是 R 平方？那是 R 是多少？刚刚不是被压缩的 S0， 被压缩的这个 S0 放掉，它是不是在这边跑来跑去？所以这个 S0 其实就是这个的什么？是不是正负？对不对？好，有给你 K， 有给你 S0， 答案就出来了。我需要刚刚讲的什么 V 又等于 R Omega， 然后 Omega 又等于 T 分之外，把 T 把代谢的这样算吗？可以不用，懂不懂意思哈？你要那样算也可以。好，第一题，第二题。V 最大速度是多少？同样的情况，你算这个最大速度，刚刚有讲，假如用前面的运动动力学的话，就用 V 等于什么 R Omega 来算，懂不意思？可不可以？可以，一样算得出来哦，条件给你是够的哦。但是我这里很简单，我已经知道这个最大动能了，直接最大动能就怎么样？是不是等二分之一的什么？是不是 MV 最大速度的平方？对不对？那么那你整理一下就可以得到我们的 V 了嘛？了解意思哈？这有没有懂意思？好，这里做解题第二题，我一样是从能量这个观点来看哦。好，第 C 选项 ，C 选项，问你物体距离平衡点二分之 S 零的时候，动能跟位能的比是多少？人家问你动能跟位能的比，那我就把动能算出来，位能算出来，然后两个相除嘛。不过这有个解题要领哦哈，它是在平衡点。二分之 S0， 也就是这个一点，刚刚讲 S0 是正负嘛，所以二分之 S0 是不是正负一半的地方？所以这里我要注意一下，我的弹性位能是变了多少？弹性位能怎么算？是不是二分之 KS0 的平方？结果 S0 变多少？是不是二分之 S0？ 所以弹性位能变成多少？哎，不错，很多同学用这样算就对了，变成是最大的二分之 KS0 的四分之一。那你这变四分之一，表示动能要变多少？你力学能守恒的话，你全部是不是二分之 KS0 的平方？结果那在那边的弹性位能四分之一，所以动能会多少？动能会多少？你这是四分之一，那全部弹性位能是不是二分之 KS0 平方？对不对？最大手，所以你的动能会变多少？是不是四分之三？懂不懂？啊，动能四分之三的话，你的
动能跟位能的比，一个是一半位移的话，那就是四分之一嘛。那我先考你一个，假如三分之一位移呢，是不是九分之一？那动能就多少？是不是九分之八？所以就八比一了。了解这个哈，所以这里的动能是会是四分之三比一，就会等于三比一。OK， 好。接下来我们先讲，继续讲这个，要抄等一下再抄哈。第一选项问你，把这个物体压缩变成为 2S0 的时候，周期变多少？周期变多少？嘿，很多同学刚刚有，这是前面动力学的问题，不是这个单元教你的，所以你要有前面的基础 ，OK？哎，忘记了去查弹簧做减弦动。刚刚我有跟你提，我刚刚是不是帮你整理了所有的重点那一章里面，几乎前面重要需要用的都有了，懂没有哈？那刚刚有讲，这周期会等多少？假如针对弹簧，是不是就直接这个 K 就是弹力常数？结果你振幅变大的时候，质量有没有变？弹簧的那个材料性质有没有变？没有，所以跟振幅有没有关？没有关，所以周期会不会变？不变哦。但是一选项问你。它的最大动能变为原来的几倍，它刚刚有算了嘛，最大动能是不是等二分之一的 KR 平方，结果你的 R 变几倍，两倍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的最大动能就会多少，变成是怎么样，是不是这个两倍，这个 R 变两倍，所以你这个最大动能就变四倍，了解意思没有？好，了解意思没有？